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走进大连海事大学船木课课堂。今天我们讲第13讲船和艺术学的第二节郑和宝船模型。参观者一进入新加坡海事博物馆，首先将见识到一艘巨大宝船，它是按原尺寸复制传奇航海家郑和的寻宝船舰首。在郑和下西洋的伟大壮举中，体势巍然的宝船一直是人们视线的焦点。梁启超先生在《祖国大航海家郑和传》中特别指出，吾征诸史文，于郑军首图之前有深当注意者二事。一曰，其目的在通欧西也；二曰，航海利器之发达也。本传云，造大舶修44丈，广18丈者62，容士卒27800余人。吾读此文而叹我大国民之气魄，寻非他族所能及也。以今日之美国，仅能造如弥奈梭达者二；以当时之中国，既能造贝弥奈梭达者62。虽曰专制君主有万能力，而国民气象之伟大，亦真不可思议。其实蒸汽机关未经发明，运用如此庞硕之猛冲，凌越万里，则驾驶术亦必有过人者。1984年春，郑和宝船模型在厦门审定，自此久为12番的宝船模型在南京、太仓、昆明、长乐的四处郑和纪念馆长期展出。2005年7月11日是郑和下西洋600周年纪念日，经国务院批准，自2005年起，每年7月11日为中国的航海日，同时也作为世界海事日在中国的实施日期。现在，郑和下西洋三部基础文献，包括《马欢》《瀛牙胜览》《费信》《星察胜览》《公真》《西洋藩国志》，都是当时跟随下西洋的人所著。其中《马欢》《瀛牙胜览》一书，出自亲历下西洋的通事之手，更是原始材料性质，弥足珍贵。1978年，印度历史学家阿里在给季羡林先生的信中说，如果没有法显、玄奘和马欢的著作，重建印度史是完全不可能的。
中国航运界也应当回应梁启超先生的疑问，则哥伦布以后有无数量之哥伦布，为哥达伽马以后有无数量之维哥达伽马，而我则郑和以后竟无第二之郑和，亦希是其郑君之罪也。郑和原姓马，在中国他和美国海军学院院长马汉同宗，名字为和。在一生七下西洋的航海中，一直礼之用和为贵。在本章的最后，本章也是大连海事大学船这门慕课的最后一章，我们用中庸致敬郑和，同时也致敬每一位致中和的古往今来的海事人。中也者，天下之大本也；和也者，天下之达道也；致中和，天地未焉，万物欲焉。第十三讲船和艺术学就讲到这里，谢谢您的观看，再见。